今天呢，上海下雨了，但是呢，这种烟雨朦胧的感觉啊，我觉得特别适合来看我们今天带大家看的这个项目，就是央企。你听这名字，央企，对，这企字呢，其实也可以说是中国传统文化里面一个带有特殊含义的字，对吧？所以大家也可以看到我身后，其实就走到社区里面来了。这个带了一个琉璃砖外墙的，非常有中国古典韵味的这种建筑呢，其实是未来的小区的一个会所，会所上面的叫博雅馆，然后门口呢，就不是这地下这一片呢，其实设计了一个很浅的食堂，但中间有一块它其实是一个透明玻璃板，在地下的一楼地下一层和地下二层的这个会所呢，是往上可以有一种露天的效果，然后在这一边呢，大家看这个绿树掩映丛中呢，就是我们刚才走过来的一个大门口了，里面有巨多的中国文化的一些元素和点缀。但是我背不下来啊，这太多了，唐宋元明清有各种各样的符号，大家也可以通过视频，待会儿也可以好好的辨认一下，好吧？那好，那我们就通过这个通道一起到他的这个居住区去看一看吧，走。如果我们说一个小区的品质好的话，我觉得会所的硬件配套以及会所的一个设计是非常关键的一点啊，因为你有时候要这个请朋友到家来玩啊，一待在家里可能不太方便，但是会所如果功能比较齐全的话，这样的就会大家宾主尽欢嘛。好，那我们来到这个央企的会所呢，可以看到这边是做了一个这样一个枯山水的景观，那往前面呢是一个健身房的空间，平时可以在这锻炼身体，然后呢在这一侧还有影音室，还有儿童的这个游乐室啊，我们这个就不宜过去看了，但这一块我还是挺喜欢的。你穿过这样一个可以休息区吧，或者说是一个酒吧的这样的设计，可以直接走到户外，走到户外呢，这边也是做了一个枯山水的景观设计，那今天还下了点雨，还挺有意境的啊。那这边绕出来呢，这个就是博雅馆，就刚才我们在楼上看到的位置，那做了这样的一种非常立体化的景观，可以说是如果是在这生活啊，这个经常你拍各种各样的照片发朋友圈，大家都猜不出你在哪，对吧？这个是无边镜面泳池，也是央企这个会所里边配备的，咱们可以摇一进楼看一看，我还挺喜欢它里面的这个装修风格的啊。你看墙上的这个大理石纹路和它的这个天花板上的这种镂空的设计，还有墙面上的山水图文，看上去是非常的有中式的意境，不错不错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看的是央企95平方米的三房两厅两卫这样的一个户型。那进来之后呢，我会发现进门的这个公共空间啊，这个面积还是很宽裕的。而在左手边呢，就设计了很多，包括鞋柜啊，然后还有这样的一个置物台，放点什么钥匙啊，或者平时要用的一些东西呢，是很方便的啊。这边的空间利用还是不错，你看整面墙都可以做成这个储物的位置，这边还能放下一个大行李箱，很实用啊。好，进来之后呢，同样南北通透，南面呢这个面宽呢是大概是3.7米的样子，然后整个这个层高是达到一个3.05米，然后北面这边通过去以后呢是一个小阳台，我们的镜头可以给过去看一下，对，小阳台的位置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，哇，这个里面的这个装修风格啊，就是沿袭了整个央企的一贯的基调，是中式的风格，你看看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啊，这种淡雅的色调啊，这种茶艺的氛围啊，然后在这个地方跟自己的爱人一起喝喝茶，还是很有情调的。好，我们进来之后呢，先看一下靠南面的另外一个房间吧。啊，这个是阳台的部分啊，阳台的部分我就不做过多的一个介绍了。你看那边用图示示例了，可以摆放一个滚筒的洗衣机。阳台的这个进深还是蛮重要的，很多早期做的这个房子呢，因为阳台比较窄，所以后来换成那个滚筒洗衣机比较宽啊，塞不进去，很痛苦啊。好，这是南向的另外的一个小的房间啊，这个房间是玲珑精致啊，这边是做了一个，看看做了一个衣柜，好，衣柜还是挺深的，摆上这个衣服啊。
然后这边是南向，靠南的话，它整个这个照明啊、采光是不错的。好，那我们进来到主卧先看一看吧。那主卧在这个位置呢，跟客厅也是做了一个动静分离的区间。那进来之后呢，这边是有一个储物的空间，可以摆放一些衣物啊，因为这个地方推进去了一点嘛。这是主卧的卫生间啊，卫生间是一个明卫，带了一个窗户，那么应该是两开两倒那种类型的。可以通风换气，不会过于潮湿，这个非常非常重要。卫生间一定要有窗户，一定要是明卫。好，那我们进来看一下主卧的这个整体的感觉啊，南向的这个带双层的隔音窗户，隔音效果怎么样？隔音效果还是不错的啊，关上之后屋内是比较安静的。那么这种呢，给您关关好。这种呢是可以双向调节的，也是市场上现在非常流行的，或者说是很主流的产品。那主卧的这个尺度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床头柜呢做的这个摆的比较大一点啊，但其实这块空间也可以利用起来，放一个衣柜或者衣架，摆放平时需要这个收纳起来的一些衣物啊。所以我们讲这个户型设计的比较合理呢，它应该会有大量的一个收纳空间。这就另外一个房间了。那么这个房间呢，其实是一个功能间，你可以把它改成书房。那这里就改成书房了，这个中式的，在这个写写毛笔字啊，或者改成宝宝啊的一个临时的儿童房也是可以的。然后再往这边呢，就是卫生，错了，再往这边是厨房的位置啊。厨房的位置这边呢，其实可以摆放一个冰箱，冰箱摆在这里。然后这个宽度呢，其实差不多一些。小一点的双开门也可以放下啊，然后这里做一个推拉的移门。好，这边厨房也是有一个窗户啊，L 型的一个灶台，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细节。现在灶台我建议大家都用这样的一个装修的，这边上是有个小的凹槽的，方便去清洗，对吧？而且呢，这个污水啊，还有等等的这种食物的残渣不会掉在地上，不要你弯腰去收拾，这个很实用，没坏的赶紧换啊。好，这边呢是一个公共的卫生间，也是带了一个淋浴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小阳台面积其实不小的。你在这个地方，如果把它这个稍微隔一隔啊，摆一个小书桌，也是可以休息的。当年呢，梁 Sir 在自己老家的时候啊，有一段时间住房比较紧张，我就是睡在阳台上的，但是夏天很凉快啊。这个说远了。总体而言呢，看下来，我觉得这个项目的或者说这个户型的设计啊，它动静分区还是比较明确的。而且呢，像这两个卧室中间隔了一个客厅，其实互相之间不会影响和打扰，对吧？然后它的一个不管是尺度啊，还是它的收纳的一个位置啊，我觉得呢，也都是市场上比较主流的、比较流行的一个设计的标准。而且最让我心动的是，我觉得央企整个打造这个中式的一个文化的氛围吧。还真的是市场上比较少见的，值得我觉得喜欢中式文化的人来看一看啊。如果生活在这样的一个小区里面，哎，对了，你们这个喜欢汉服的，天天可以在这个地方拍网红照片。好了，这就是95平方米的一个情况。